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厌世甜点店金舌头口袋名单》。对，我们今天来到了士林官邸。对，因为我们今天有一个名师，他听说在这边开店，那我们要去探访一下。对，我们来看看名师的店是不是真的。好好说话。今天还有一个小帮手。小帮手。多了一个女性观点，对啊，不一样的观点啊，不然两个直男可能也讲不出什么东西。对，说不定他今天会推翻我们的那个评价，这样。对，打脸我们。好，那个听说就是老师的店。好像老师哎。哎，何老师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大白先生。哎、欸，你那时候说你有开店，然后想说。那时候有跟你讲说有机会来吃一下，你说要请我们吃蛋糕，因为想没问题，想说开玩笑的，没有，我们是玩真的，真的。你看，你看我们家的甜点那么多，你可以看。哎，老师，那我们就是杏饼跟那个双响乳酪派，好，没问题。这个多少钱？这个多少钱啊？大白先生，我就说你来我店里，我要请你吃蛋糕的。那全部都包一个。哦 ，OK， 也没问题，真的没问题。开玩笑，老师，我们顺便问一下，你自己有没有推荐的口袋名单？就是不是你们店哦。我知道，我最近有发觉有一家店家还蛮特别的，它是一个空服员的甜点店。我有吃过一款康宁伯爵茶这一款蛋糕，我觉得哦，好特别哦。被老师认可的店家，他的甜点店，到时候去看看，看老师的那个口味怎么样。先吃这个 cheese 饼 ，cheese 饼。然后我老师偷偷在看哦，我在偷偷在看，老师你在回避一下，压力大，回避一下，回避一下，对对对。它是有上面两层，下面是对，应该是饼干饼之类的，上面是 cheese。因为我觉得还不错哎 ，cheese 有那种里面是有淡淡柠檬香，可以解腻，不要不那么腻。重点是我觉得它这样一个不到30元 ，CP 值很高。这个我觉得如果是喜欢比较重的乳酪味的，应该会蛮喜欢的。我觉得还不错。哎，我比较喜欢双层乳酪蛋糕哎。可是我比较喜欢这个，觉得这个吃起来比较好。啊，惨了！我们意见出现了那个不合。你看，就是即便是情侣都会有这种喜好的口味完全。我等下车厢要先回避嘛。你是咸湿派还是清爽派？我是清流啊，所以我可能也是比较喜欢清爽，而且它太便宜。但你们两个比较合哦。我是重口味，我觉得那个这口感比较多层次啊。这个也很多层次、啊，比较有记忆点啊！啊，不要吵架了，不要吵架了。各位观众，重东西没有正确啊、哦，大家都有自己喜欢的口味。木好好吃哎，真的很好吃。如果你想说服别人你喜欢的口味，就会吵架。哎、欸，这个很好吃哎。这个是什么？有比这个分数高？这个又更清爽。我会觉得它口感非常特别、啊，所以分数说不定我们自己推荐的反而是这个。七八吧，七到八分，酸酸甜甜的，很好吃哎。好吃，就哎，这款柠檬派，柠檬派，但是它又不像派啊，它吃起来酸酸甜甜，酸酸甜甜，这是我们独门秘方。它其实算是慕斯，可是它鲜奶油极低的。所以你会吃起来哦，好清爽，又没什么负担。对，老师厉害，被你置入了，不小心被你置入了。哎呀，我们改推荐这一款，其他前面的不行啦，前面的一款都要推荐啦。对，这个就是它，前面的篇幅可以缩短。后次先生，那个前面的篇幅缩短。又下雨了，才刚拍第一家，之后马上下雨。我们每次出外景都是下雨。对，与神同行，遇水则发啦。老师的那个甜点店的对面，刚好有一家是我之前来吃过，我觉得蛮特别的，不是典型的甜点店，是我们做定情物的地方。做定情物的，对，不是偷接业配，等一下。所以你们不用做戒指，也可以直接来吃，可以直接来咖啡厅喝下午茶。对，那一般人可能不会知道啊。像我们其实有做过，才会知道说，哎，原来这
甜点店比精工还要，哎、欸，没有没有，都很厉害。你戒指是不想保养？怎么外面有人在拍照？啊、粉丝吗？他烤的外面是有点脆脆的，焦焦脆脆的，嗯、然后里面还是这种流心的状态。名副其实的熔岩蛋糕，它这个饮料哦，我觉得一绝啊。它的特色是它们都不会太甜，还算清爽。你如果怕酸就可以点。我现在有个疑问，就是今天他们两个带我来这边是要闪我还是怎样？是什么意思？蜜桃喂我，喂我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你自己吃，你自己吃。我真的觉得我应该，我是要回去了。残酷的点评时间，喜欢叼嘴的他可能会。怎么给分呢？我觉得刚刚那个熔岩蛋糕还不错，因为它就是有达到熔岩蛋糕的需求。对，对啊，外脆，然后里面是流心的。流心的，原本可能有8.5吧，对，烤得很漂亮，后面可能会变7.5，因为我自己觉得里面有点甜了一点，但这是我个人口味啊，柠檬气泡饮，我觉得不够酸，但是它上面的那个柠檬皮非常的。重本很诚恳，是，可是柠檬皮太多，我就有点淡淡的那个草味。哦，这也是有人爱有人不爱，大概7分吧。哎，跟我们第一家其实它就在对面，对，然后它其实是两种完全不同风格的，对对，一个是乡村，然后非常平价的，一种是比较精致，然后气氛氛围很好的，不同的属性。像你要约会或早餐精工的咖啡店，你其实也可以来试看看。好了，湿淋淋的台北，我们现在要去空服园的。手做甜点，在这里，在这里，这个转角，看看得到吗？空服员的手做甜点，那个飞机，感觉是完全不同风格哦，是蛮文青，是一个小清新的感觉。好，那要很适合我这种年轻人。来，手表示。伯爵茶是我们比较热销的产品，就是它是茶味比较重的一个蛋糕，对，比较不甜的。就它。我们来到一个公园野餐，因为现在疫情比较严重，所以没有内用。我们白 TT 又出包了，倒掉了，蛋糕倒掉了。但相信不会影响到它的美味。老板，对不起。他让我想到我做蛋糕哎。你是之前那一款戚风是不是？对，伯爵戚风。反正它有三层嘛，一个是伯爵茶白乳酪，它感觉有佛手柑和有点不知道是葡萄柚还是柑橘类的香，有点回甘然后微酸的。嗯，那一个是比较清爽的鲜奶油，然后还有唐林伯爵戚风的一层。比较颜色比较深的，有三种不同的口感，我觉得好吃哎，这个好吃。它这个很湿润，然后它的内馅有两种不一样的口感，甜度非常的适中。就是不小心你一整颗就会把它吃完了。我觉得蛮符合我自己的口味啊，大概8.5吧。我自己大概给8分。8.2。8.2。嗯，那0.2。就是略贵一点点。下一个 ，Go Go。现在有一个状况，就是刚一些老板或者是店员推荐的店家，要么今天休息，要么他只摆4级，对，所以变成我们没有下一家。那为了维持我们一贯节目的宗旨，都是要别人推荐，我们现在就来路上找一下有没有受害者。在路上想要直接问人家的口袋名单啊，你有没有喜欢吃的甜点或甜点？你知道我们是谁吗？还不知道，不知道哈。这个橙蒸咖啡，舒芙蕾蛮好吃。所以我们现在就要去橙蒸咖啡吃舒芙蕾。好。现在我发现了一件事情。什么意思？没有啊。工作期间禁止谈恋爱吗？对啊。工作期间不能卿卿我我。好，我没有卿卿我我啊。什么意思？我在履行夫妻义务啊。我默默的飘走好了。我离他们远一点。那我就吃看看了。
算入口即化，蛮绵蓬松绵密的。我自己对抹茶的甜点还好，但是这个的抹茶配的苏芙蕾，我觉得是好吃的，很像吃慕斯的感觉，蛋香味很浓，抹茶跟红豆跟蛋香都不太会打架，很和谐。我先说我没有吃过很多苏芙蕾啊，然后我对这个甜点就是个人，纯粹是个人没有特别爱，当然它很蓬松很吸睛很绵密，可是因为它就是要蓬松绵密的时候它很淡，就没有办法煮得很熟，蛋味蛮重，所以我自己就吃比较不习惯，我可能会大概6.5吧，对，因为抹茶那个分数还不错，我给7.5。那白嫂呢？给7分，7分，对，我觉得它适合分着吃，2块嘛，一人一块这样子，对，感情不会散。好了，我们下一个，对，走喽。好，我们这个有点知道，对，我想说我们在路上随机问路人的那个有没有推荐甜点店，你们会有最近有吃甜点吗？Total Brownie 这一间哦，对，然后有推荐口味，有些我觉得比较好吃的是，对，你会必吃的，你去那边一定要买。我觉得皇家伯爵，然后还有一个茉莉花茶的，蛮好吃。哦，茉莉花茶，吃起来真的有那个味道在。茶香比较浓。对，衬得起它这个品相。对，没错。对，好，谢谢，拜拜。我们现在要前往最后一个点。买了两个口味，都试看看了。都试看看，伯爵茶跟那个茉莉花。好，那我们找个地方吃吧。好，现在都不能内用啊，要陈设一下自己用餐区。那你们是守护公园的人吗？志工啊，清洁志工。入口有一个伯爵茶香，有点像是比较有湿润感的布朗尼，不会真的很干。啊，你刚刚说这是比较不甜的。对。那他们甜度可能真的比较甜一点。对，我自己觉得它吃得出甜度，然后后面咀嚼之后就是变成是满满的巧克力的味道，质地好像跟刚刚的差不多，有种回到小时候的感觉。我家后面小时候有时候会种那个茉莉花，那每次开花的时候就那种香气，你用鼻子闻就有淡淡的那种茉莉花香。我觉得它比刚刚的伯爵茶的花香还重，比较感受到它独特的风味。咀嚼的时候还是都有那种茉莉绿茶的味道，它没有被巧克力覆盖过去，然后跟巧克力也是融合的蛮好的。对，这个我比较喜欢，我也是比较喜欢茉莉花，这个我也给大概8或8.5，你给几分？8.1分。那我给8.5分。我觉得今天这个算你最爱就对了，算最特别吧。你最推荐哪一个？我今天自己个人最喜欢的就是那个空服元首做甜点的唐宁伯爵茶。那你最推荐哪一个？我推荐何老师的柠檬派，口感很特别。对对对。那我就推荐这一个，我觉得尝鲜算是一个蛮新奇的组合，对，还不错。其实大部分店都各有特色，都可以吃看看，那就是看你个人喜欢。那我们今天的金舌头口袋名单就到这边喽，好，拜拜，下次见。这位是我们家的美丽的宝贝，我的女儿。他听说他有做东西要送，这个超强。对，那你看看。它超强的，这是我这两天做的，它是糖霜饼干，然后我就是把厌世甜点 logo 及你们两个人像组合在一起的。而且还有这个阿北是谁？回去让他惊艳一下。对，既然另外还有人记得他了，恭喜啊！恭喜！对。